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要为各位介绍我们 Hostile Rogue 这把枪，好怎么做维修或者是保养。好，那要准备的工具很简单，就是我们的通枪条，然后我们的保养油，然后如果你有的话，麻烦找这种算是镊子，然后六角扳手一定要的。那它还需要一个很特别的六角螺丝，就是这个。它原本是一根也是这种 L 型的六角，然后我们把上半段把它裁掉，把它变短。那等一下各位就可以看到说它的用途是在哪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就来拆我们的枪。好，我先从上面呢，它的 bolt 开始拆起后，后面有这个后面有这个盖子，好，我们逆时针把它转开来。好，转开的时候要小心哦，它里面会有个弹簧。好，用通枪条，里面的零件把它推出来，另外一只手记得要把它接着后。里面有一个套筒。好，用力的把它渡出来。那里面呢，它基本上这样子是一组的。然后弹簧跟这个后面的盖子这样子是一组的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会教大家怎么保养这一块后，那我们先把其他地方先拆下来。好，用我们六角，把它的枪把上面的螺丝转松。记得一定要对到哦，要对准哦。好，转松之后呢，就用刚刚我提到那个特制的六角，我们把它塞进去，一样逆时针把它转开来。把它拆下来。好，那枪把这边呢要注意的地方呢，大概就是它上面这里这一块会有一个欧环，在拆的时候要小心它有没有跑掉啊，你就要把它塞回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再来呢，这是我们Rogue 这把枪的气阀，那一样我们把它转下来。好，转的时候要小心因为这两颗螺丝呢，比较细一点点，那它的尺寸比较小一点点，所以在转的时候要注意，不要崩牙了。如果你或者在锁的时候啦，那如果伤到枪身的话呢，就不好处理啦，因为毕竟枪身不便宜嘛，所以转的时候要注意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它气阀里面呢会有所谓的导杆，就是你看到这个银色的这一根，我们把它往上推。好，导杆上面会有这个上盖，银色的，一样，我们把它抽出来。好，我们轻轻的把它的这个导杆推出来就可以了。好，另外呢，气阀要注意的地方就是呢，它上面呢会有两颗小小的欧环，分别在这个位置跟这个位置，我们拿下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它会长这样，非常小，所以要小心，不要把它弄丢了。OK， 好，放好，把它放旁边，枪身先放旁边后。好，基本上呢，会需要更换欧环啊，甚至是维修要上油啊、保养等等的地方，基本上就是我现在在我们桌子上的这些。那我一个一个跟大家讲哦，我先从我们气阀导杆这边来跟大家做介绍。那除了刚刚我提到这两个小欧环要注意之外呢，它上面它有的上面这个黑色的
这个盖子有可能会跑出来。哦，这边有一个黑色的类似顶针的东西，哦，那它有可能会跑出来。哦，如果它不小心跑出来，就记得把它塞回去。哦，好，那刚刚有提到哦，这个黑色盖子可能会不小心跑出来，那我把它弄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哦，就会长得像这样。那如果不小心跑出来，你就把它塞回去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教大家，我们这个气阀呢要怎么上油做保养。哦，很简单。那有欧环的地方呢，就给它上油。那导杆这边呢，我是建议用我们这一个 ESSO 的它这个橘色的油。哦，那在高压的环境下呢去做动，哦，这个油是相当的适合哦。那你在上油前呢，记得把脏的地方呢，哦，或者是以前旧的油，哦，把它擦干净，好，再把它涂上去，再上我们新的油。好，导杆，好，往这个洞里面塞进去。好，塞好之后呢，刚刚我们讲那个导杆的上面的盖子，把它套回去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在装回去前呢，记得先检查我们黑色这个盖子在不在，还有2颗小的欧环。好，确定 OK 没有问题呢。好，这个它有一个卡槽，这个凹槽对正，好，卡进去就可以了。那2颗小的欧环，小的螺丝，把它放进去。好，先把1颗轻轻的转进去，再把第2颗螺丝也把它轻轻的转进去。转进去之后呢，好，我们再慢慢把它转紧。那记得我们锁螺丝的技巧有转紧就好了，不要锁死。加上呢，它是全气压的机械枪哦，所以呢，它多多少少会有压力把它撑开来哦，所以你不需要锁太紧哦，有紧就可以了哦，有紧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气阀的部分叫做这边。再来呢，是我刚刚提到的枪上面这个 bolt 跟它后面这个呢一整组的，我们叫做调压阀。哦，那前面 bolt 的话呢很简单，我们把它拆开来哦，后面会有一个白色的，然后里面有白色的这个套筒，然后最外面才是这个最大颗的这个套筒。好，所以拆开来很简单，推出来再拔出来就可以了。那你有看到黑色的欧环的地方就是可以上我们 ESSO 这个滤油。好，那滤油呢，在长时间它在活动键上面，它的表现呢算是非常的好哦。好，把油上去。好，只要是黑色欧环的地方，都给它抹一下我们的油。这边也是。好，最外面这一层也是哦。另外呢，它里面呢也会有这个欧环，我们把手伸进去，去做上油的动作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再把它套回去，就像刚刚怎么拆的就怎么套，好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再来是我们后面那个它的调压阀的地方，一样我们黑色的地方给它上滤油就可以了。那它这边呢算是一个活动键，它是可以拆的。那它拆的方法会比较复杂一点点，需要一点耐心。那就用到我刚刚说的这个镊子，我们把它套进去。它这个里面呢会有两个小洞，如果你有拆的话，你就会看到2个小洞，把它套进去，然后逆时针的转出来。就会长得像这样，然后再来呢，我们这个镊子呢，它后面会有一个这个比较不规则的地方，我们把它夹住，夹好之后呢，用我们的6角，上面会有一个螺丝，
套进去，这螺丝一样比较小，所以转的时候要小心。那第一次拆的话，多多少少会比较紧一点点。好，用力把它拆下来。拆的时候或是装的时候都要小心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这一根，这一根我们叫做我们这一根长的这根导杆，把它拆下来。那它这边呢会有一个 C 型扣，C 型扣的话拆的话会比较难拆一点点。我们一样找这个镊子插进去，用力的撑开来，拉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 C 型扣大概就长这样。C 型扣，好，把它放旁边。拆下来之后呢，这个东西就可以抽出来了。好，那这边会有一个垫片，这个透明垫片呢，如果要更换的话，基本上就像我这样子拆就可以了，或是这个欧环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我们一样里面，因为它是调压阀嘛，压力工作压会比较高一点点，我们给它上焗油。那如果说你手上有多的，你可以涂一下这个垫片，没有关系。好，涂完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装回去。好，套回去之后呢，我们的 C 型扣把它卡回去，一样套好，把它撑开来。好，它这边呢有一个 C 型扣的凹槽，对准那个凹槽，放开来就可以了。OK， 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一样呢，我们把它转回去。好，一开始我习惯是先用手转的。好，转好之后呢，一样找到刚刚那2个洞，好，卡进去，顺时钟把它转进去，一样有紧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是这个外面这个盖子，把它套上去，固定好之后，好，把它锁上去。一样，我们固定它这个里面这一根把它夹着。好，夹好之后呢，把它锁紧。一样，这个螺丝比较细，所以有紧就可以了。好，锁好之后呢，里面呢，基本上里面的欧环就是放我们橘色的油。那外面呢，外面这一层呢，我们就上绿色的油就可以了。好，一样有欧环的地方都给它上油。然后接下来就把我们的 bolt 呢加上我们的调压阀，把它装回去。那很简单，我们先把我们前面这块 bolt 把它镀进去就可以了。好，记得要对准，然后稍微推一下，它就有卡住的声音。那再来是我们调压阀调压阀呢，我们从后面这个盖子开始装。我们先把弹簧放进去，然后后面这个呢，把它对准弹簧套好。压好就可以了。压好之后就从后面直接把它装上去。那它的应该说它后面这个盖子，呢，它的牙座比较细，所以呢在装的时候要小心哦。前面 bolt 镀进去，好，弹簧。然后对准弹簧扣进去，它这个牙座比较细，所以自转的时候要小心，一定要对准对正，
把它转回去。好，一样锁紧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说你要调整射速的话呢，从这边有个螺丝去做调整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来就是把我们的枪把转回去。那枪把这边呢，就是2颗螺丝，前面1颗，后面1颗。装之前一样注意这一个欧环。好，套上去。那它这边也有一个银色的卡榫，也会对到这个洞。好，装上去，稍微往前面一点点，往前面一点点这样子。那一样用这一根我们特制的这个6角，把它转进去。一样，先转进去后，不要把它转紧。好，再用6角把它转紧就可以了。有紧哦，不要把它锁死，不然一样伤到枪身可就不好了。好，这样子就 OK 了。那再来呢？是我们这边它上气这个地方也有一个欧环。那很简单，我们只要把我们这个上泄气的这个旋钮把它拆下来。拆下来之后呢，它里面有这个银色的，我们顶气瓶的那个顶针，我们把它推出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推出来之后呢，就会有它这个顶针。用我们的焗油，因为它是高压的环境嘛，所以用焗油把它上去。可以上厚一点没有关系。好，套回去，记得要对准那个洞哦，稍微给它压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旋钮转回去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Hostile ROG 这一把枪呢，它影片就到这边。那如果说呢，你有什么不懂的地方呢，或者是不了解的，或者说你想要买工具啊，或是我们保养油、通枪条等等的话，都可以私讯我们做询问，或在底下留言都 OK。好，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